作为南宋时期皇家内院会绣各种服饰的记忆，中国非物质文化遗产南宫绣现在主要是制作戏剧舞台服装以及明星高定服装，而受疫情影响，剧院舞台服装的需求大幅降低。面对此现状，南宫绣非遗传承人王胜红和他的团队把刺绣应用于面罩生产，并将面罩远销海外，引发国内外许多人士热捧。4月29号，记者来到位于浙江杭州的南宫绣的工厂，工厂内工人们都在有序忙碌。记者看到，要完成一个面罩的制作要经过很多工序。南宫绣非遗传承人王胜红介绍，利用非遗技艺制作面罩也是受到中国古代面罩的启发，让古代的面罩有了新的功能的同时，还能推广南宫绣这项非物质文化遗产。因为面罩呢，因为是在我们中国古代就有这么一个这个女性用的一个饰品，就是也是灵感的来源嘛。那么我说我们可以把它做得更时尚一点的面罩，就是把鼻子嘴巴就除了眼睛露出来，另外的都把它包起来，然后呢就这样又达到了这个防尘又达到防菌的这个一个目的，就是我们把老的东西有一些有文化的一些东西把它重新挖掘出来，然后我们怎么样用到生活中来，所以其实也是做了一个古为今用的这么一个非常有意思的一个动作。对，王胜红说，非物质文化遗产不应只做贵而精的工艺品和纪念品，只有把非遗的技艺应用在人们日常所需的产品上，才能让非遗得到更好的传承，让非遗更有价值。我们任何的创意跟设计离不开我们的生活，离不开我们的整个的就是叫做以人为本，我们要通过这一个生活中要用到的一个产品，那么再去把我们的这种非遗的文化非遗的技艺怎么样跟这种产品有效的关联有效的融合，然后这样的话就能打造出这种有温度的有非遗技艺的有情怀的有故事的一个产品来。据了解，由王胜红和他的团队设计制作的刺绣面罩目前在全球月销量超过6万单。王胜红介绍，使用的非遗产品能更快得到推广，而非遗产品本身也可以承载诸多其他有故事的中国文化。王胜红说，希望能够让非遗产品组合更多的元素并走向世界，让更多的人了解中国传统，听到中国故事。非遗它涉及到我们吃穿住行都有，那么我们希望通过就各行各业的一些这种有效的这种组合，然后呢我们可以通过一系列的东西向外输出去，因为讲好我们的中国故事，然后传承好我们中国的技艺，然后这样的话呢让更多世界上的一些爱好我们中国传统的这些人士能够看到我们更精彩的这种现代的这种有文化的产品。